遇到屋企跳電，電力維修專家的解決之道。在香港的家庭中，跳電或漏電是常見的電力問題。這些問題不僅影響日常生活，還可能暗示住更嚴重的電力安全問題。本文章探討與電力維修相關的常見問題，如飛視箱、跳電掣和漏電處理，並提供專業的解決方案。屋企跳電和漏電的應急處理。當面臨屋企跳電或漏電時，首要任務是確保家人的安全，並立即斷開受影響區域的電源。電力系統的定期檢查和評估，為預防電力問題，定期對家中電力系統進行檢查和評估至關重要。維修電閘的專業建議。面對電閘故障或需要更換時，應尋求專業電工的幫助，以確保安全。家庭電力安全的關鍵策略：安全使用電器，適速使用電源插座和電線，以及避免電路過載是保持電力安全的關鍵。緊急情況下的電力安全知識。了解緊急情況下的電力安全知識，如何在火災或觸電事故時迅速反應，可以挽救生命。家庭成員間的電力安全溝通，與家庭成員共享電力安全知識，特別是對於兒童和老年人，確保他們知道如何避免電力危險。選擇高品質電力設備的重要性。使用高品質和認證的電力設備，如電線、插座和電器，以提高家庭電力安全。保護措施對於家庭電力安全的貢獻。安裝過載保護裝置、漏電保護器和高品質的電表，可以有效預防電力事故。通過這些措施，你不僅可以防止屋企跳電和漏電問題，還能提高整體家庭的電力安全。記住，適速的預防和維護是保持家庭電力安全的關鍵。